作为漫威中蝙蝠侠的延伸角色，史蒂文拥有着人格分裂的超级能力。每当死神降临时，史蒂文就会被强制下线，将身体交给另一人格马克，变成所向披靡的月光骑士，消灭所有挡路的绊脚石。史蒂文患有严重的梦游症，所以每次睡觉前，他都会用胶带封上门窗，插上祖传的门栓，在床四周铺满沙子，营造出一个沙滩的假象，然后拿出从隔壁老王那里顺来的刑具，把自己和床死死拴在一起。做完这些，还不停地抛着魔方，集中精神拖延自己的入睡时间。结果下一秒，他突然出现在另一时空的草坪上，还意外摔歪了下巴子，好不容易扶正下巴站起身来，又被眼前的环境再次惊掉下巴。可还没等他想明白缘由，却诡异地听到神秘人的发声。Surrender the body to Mark. 此时的史蒂文还不理解把身体交给马克到底意味着什么，但按照神秘人的提示，在口袋里找到古埃及的失踪文物圣甲虫。而眼下史蒂文也顾不上疑惑，只觉得身后发凉，转过身来发现平地居然冒出一座古堡。心大的他居然还和上面的陌生人打起了招呼，而对方却亮出了獠牙，疯狂向他扫射。史蒂文被接连不断的离奇事件吓得抱头鼠窜，转眼间他就混入小镇的人群，跟随群众的脚步。史蒂文看到如领袖一般的老头，他们似乎在举办很重要的仪式，其中一位信徒将手放在老头的双手上，我们意念合一。随后，老人手臂上的天平开始微微摇晃，老人面带微笑拥抱年轻的信徒，因为他是个心灵纯洁的人。可之后的老太太就没那么幸运了，同样的方法，天平变成了深红色。相反，老太太是不可原谅的恶人，即便她没命的哀求，也没能避免被惩罚的命运。很快，老太太被抬走，追击史蒂文的大胡子向老人汇报说圣甲虫被抢了，此人应该就在人群里。要说姜还是老的辣，老人让所有信徒下跪。不明所以的史蒂文犹豫了一下，也急忙下跪。可正是因为他慢了半拍，彻底将他暴露在阳光之下。老人威胁他交出圣物，本身史蒂文就不想卷入其中，于是马上就答应对方的要求。这时神秘的声音再次响起 You will give him nothing. 结果每次在老人要拿到东西时，史蒂文都会临时收手，让对方失望而终，犹如动物园里的猴子被游客戏耍。几番下来，老人觉得智商遭到侮辱，失去耐心的他让信徒一拥而上抢回圣甲虫。就在这一瞬间，史蒂文被强制下线。等他再次上号，就发现刚才强迫自己的壮汉都被团灭。 Legendary kill. Ace. 圣甲虫也血似乎拉的重新回到自己的手里。